在路口那一段守候，这一刻我等了好久，你为我遮雨又挡风，熟悉的温柔在我的心中，是蔚蓝的天空。熟悉的温柔最深的感动，你为我遮雨又挡风，熟悉的温柔在我的心中，是蔚蓝的天空。你在叫我吗？你干嘛一直看我？你还看？余秋言。恭喜呀，终于把女儿送进仇家了。恭喜呀。余秋言，你把单纯无辜的女儿推上绝境，你还得意？怕是你怀胎十月，身上掉下来的一块肉，你竟然不心疼？余家就剩我一个孤女，人单势薄，我要血恨，只有利用女儿。是我的复仇天使，借口。这是你自欺欺人、蒙蔽母女天性的借口。我没有母女天性，我要复仇，复仇就要付出代价。凭什么把单纯无辜的女儿当代价？我独不食子，你会后悔的。后悔？我不会后悔。我跟你说，我不会后悔，我不会后悔，我绝不会后悔的，我不会后悔。我不会后悔。我不会后悔。你又编故事了吧？慧玉小时候你们就是朋友？这个我也不敢肯定，不过那个海螺真的很像是我的。要不改天问问，说不定就真相大白了。不许问啊。为什么呀？慧玉因为她哥哥的事情已经很心烦了，咱们别拿这种事情再去烦她。你们老友相逢，你不就可以弥补她哥哥的空缺了吗？王品珍，你把我当什么人了？我像是趁火打劫的土匪吗？你，我可是一片好心啊，你不听就算了。还说好心？我让你提醒我不要跟慧玉见面，你做到了吗？是你自己去找慧玉的，还答应跟他演什么戏，现在还怪我。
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每次见到慧玉，脑子里就像一盆浆糊，糊里糊涂的。明知道有些事情不能做，可是他一说，我连个不都不敢提。大哥，嗯，大哥，在忙什么呢？找我干嘛？还能干什么呀？挣有良心的钱呢。赚什么钱？有良心的正经钱。什么时候？现在。现在？嗯。品真，我晚上要去赚钱，你能不能自己先回去啊？现在可是半夜啊。赚钱哪有白天晚上？品真，我求求你，我求求你好不好？啊，求求你了。走，赚钱了，赚钱了，我都不知道怎么去花呀！我先走了。大半夜把我一个人丢下。秋妍，这是怎么了？老袁，我跟你说过，精美大喜之日，我就会把一切告诉你。秋妍。进来，把门关上。坐。是谁把你伤得这么重？刘百万，林敏夫的岳父。嗯，我的父亲和刘百万本是世交，在最需要朋友拉一把的时候，
600万，为了资助自己的女婿林敏夫开设西医诊所，出尔反尔，违背承诺，撤销投资。伯母，我求求你了。伯母，你干什么呀你？伯母，我求求你救救我们吧。伯母，哎呀，不要闹我！我求求你了。逼得我父亲葬身火海。我家百年过一堂，从此化为灰烬。为了安葬父亲，为了偿还庞大的债务，还钱啦！哎呀，还钱了，还钱了！哎，不还钱我们不走了。你得还钱呀，否则我们日子也没法过呀。签下了一纸婚契，远嫁东阳。你嫁给了静美的父亲。静美没有父亲。我才发现我被人贩子卖了，我名义上的公公石原太郎世代经营的是妓院。放开我，放开我。我身陷异国，举目无亲，只能任由他们的凌辱摆布。从此掉进了地狱，不见天日。每天每天，我都告诉我自己，冤有头，债有主，我一定要活下去。为了报仇，像畜生一样的活下去。对不起。知道，在你的背后，居然有这么大的屈辱。你现在知道了，为什么我要不惜任何代价
为我父亲，为我自己，雪恨，雪耻。秋言，我也要把我的一切都告诉你。我姓吕，叫杨明。你家破人亡，我妻离子散。不错，就是这样的偿还，才会把我们两个人牵引在一起。你们，我今天才发现，那袁先生就是吕阳明。哎呀，就是舒兰的丈夫，惠玉的生父啊！什么？他改头换面，隐藏自己的身份，到今天才露出自己的真面目。难怪他总是故意刁难，可他为什么没有找你理论呢？我也觉得心里发毛，他为什么按兵不动？他不可能把过去的怨恨一笔勾销啊。慧玉，他按耐了那么久，为什么就不急着来找他的女儿呢？舒兰，他怎么了？舒兰，他带着小玉改嫁了。舒兰实在等不下去了，就迁就着跟别人走了，去了哪里他也没告诉我。哦，我想起来了，当年我怕他见慧玉，怪我逼死舒兰，就骗他说舒兰带着女儿改嫁了。我养了十几年的女儿，谁都别想把她从我身边带走。不过，秋妍跟吕阳明的关系密切，哎，那秋妍又知道多少？看情形，他似乎不知道什么吧？不会吧？他既然突然露了面，他能不把所有的事情都告诉于秋妍？纸终究是包不住火的，我看呢，我去跟秋妍坦白吧。什么？我回赵敏夫当年的说辞，我们的确是有愧于吕阳明，至于妻小，我就说不知去向。我来接。喂，啊，魏一航啊，对，我是丁小姐。什么？报警了没有？我一会儿来处理。
叫司机给我备车，一会儿我要去看亲家啊。哎，好，要快啊。这么早就要去见秋妍啊？嗯，反正躲也躲不过，迟早是要面对的。多等一分钟啊，我的心里都不踏实。顺便去问问他，看奎宁有没有回转的余地。袁先生就是吕阳明，不可能给我们任何通融的。那批奎宁，我早就包了。什么时候的事啊？我怎么没听你说起啊？是啊，这不是在办喜事吗？我是打算等办完喜事以后再告诉你们。我看不是吧？我看是你想鞠躬，给我难堪。好了，别再计较了。不管谁的功劳，把药订到手总是好消息啊。可是，昨天那批货在半路上给劫了。啊！哦，有这事儿啊？我还真没想到，这劫匪这么识货。是啊，吕先生。我姓袁。袁先生，您看这事儿。您的意思是？既然货在半路被劫，还没进我们的仓库，这个损失应该我们一起来承担吧？哼，这货已出门，概不负责。这是商场上定的规矩，不是吗？是啊，话是这么说，不过……不过什么？整整一箱锦俏药品都没了，我们医院还要付款，这也太说不过去了吧。丁小姐，您可千万不要因为货物被劫就拖延付款的期限。再说我这个商号也是需要资金周转的。袁先生，你这不是……这不是什么？我不想说落井下石，但至少也是雪上加霜。丁小姐，你严重了。贵院货物被劫，这只能说是贵院监管不够周密。再说贵院损失多少，也不能叫我牺牲公司的利益做这个人情吧。所以还务必请贵院如期付清货款。你毕竟记恨敏夫，借力使力，杀一记回马枪啊。丁小姐，您说什么我听不懂。吕阳明何必藏头露尾的，打开天窗说亮话吧。丁小姐，请你记住，第一，我姓袁叫明；第二，货款结账不能拖延。丁小姐，还有什么指教？明知故问。你开出条件吧，敏夫一定会补偿。哼，很抱歉，您这个忙我实在帮不上。你一点周转的余地都不给？打扰了。真是太精彩了，林二夫人从来没吃过这么大的鳖。哼，这只不过是一道开胃前菜，剩下后面的大菜我会让林敏夫自己一个人慢慢享用。接下来呢就看我的了，我的亲家母一大早打来电话，等不及约我喝下午茶呢。秋妍，我真的很惭愧。想不到
道貌岸然、大名鼎鼎的林敏夫，居然是这种不敢担当的懦夫。敏夫刚跟我坦白的时候，我也不敢相信。早知道我的亲家公是这么不讲道义的人，还把我最好的朋友害得妻离子散，我们这门亲戚是绝对做不成的。秋妍，俊英和静美他们都是无辜的，上一代的恩怨就在上一代结束吧。哎呀，可惜生米煮成熟饭，我要取消这门亲事已经来不及了。命由天注定，半点不由人。秋妍，难得你这么宽宏大量，这些事情尽量不要让静美知道好吗？她和俊英都是局外人。静美和元明情同父女，她要知道自己的公公和元明有这么一段不堪回首的过节，她会怎么想啊？还是不让她知道为好。谢谢啊。很多年以前，我刚从日本回来，我冒着和父亲老朋友决裂的罪名，二话不说出钱出力帮你们以前的那个小诊所扩大成了远近闻名的大医院，也把你们夫妻供上了备受尊重的地位。我甚至把最宝贝的女儿嫁到你家，你现在竟然告诉我医术精湛的林敏夫是个开刀开死人不敢负责还叫好朋友替他顶罪的小人，实在让人难以接受。秋妍，说真的，你给我们夫妻的指引提醒我们一辈子都不敢忘记，可那些事都过去了，林敏夫终究还是我的丈夫，我只希望你能看在老同学的份上能够宽恕敏夫，也请你在袁先生面前替我们美言几句，请他能够原谅敏夫。秋妍，冤家宜结不宜解，就算你看在俊英和静美的份上为他们着想，你帮帮我吧。啊，秋妍。哎，我是局外人，说放下不难，可我不敢担保元明受了这么深的冤屈，说放下就能放得下。如果袁先生原谅我们，我和敏夫一辈子都会感激他的。你呀，父亲死在自己丈夫手里，你还被伤害欺骗了十几年，自己都遍体鳞伤了还替他求情。夫妻是上辈子相欠的债吧。昨天晚上喝太多酒了。慧玉，慧玉她和你一样都喝疯了。我们行了婚礼。你才想起来呀？不过昨天晚上你好温柔。是不是还想吐啊？俊英哥，你没事吧？俊英哥，
我去医院。去医院干嘛？去看病人呢。你着什么急看病人呢？我们昨天才刚结婚。我不想整天待在家里。我没说整天待在家。你想去哪儿度蜜月？我哪儿也不想去。你不想去远处，那我们在附近走走。不是远近，我真的哪儿也不想去。为什么呢？结婚度蜜月本来就是天经地义的，你为什么不想去？这度蜜月是洋人的玩意儿，我们是中国人，不兴这些。我们是留过洋的学生，又不是老封建。静美，你别闹了，行不行啊？我闹，我。俊英，俊英，哎呀，丁乙，哎呀，你看他嘛，他老欺负我。哎呦，刚刚结婚就闹别扭啊？你听说过哪个新郎官不肯陪新娘度蜜月的吗？俊英啊，有这事儿吗？我去医院。哎，俊英，俊英，等我！俊英，你等我嘛！哎，俊英。金珠终于得其所愿，跟余秋言结了亲。我可不能被这两个女人联手给制住了。静美这个傻傻的新媳妇倒是个好摆弄的棋子。迷失的等候，等你牵着我走过这有限人间，每一个春夏秋冬。漂泊的你是否已累呢？像孤独的发，对不起，在远方迷惑。我不应该对你说那些伤害你的话。悲欢离合，其实我的心里好疼好疼。相约到白首，对不起，却选择了错过。对不起，这份承诺就也是爱我的。他是爱我的，深夜的心，他是爱我的，才听到岁月放心，你就跟过来看看。俊英忙着去医院看病人，
我不一个人，那该怎么办？热乎乎的新娘子这么冷清啊，一个人到这儿来生闷气。我没生闷气，我本来就爱游泳，在外国留学的时候俊英天天陪我一块游泳。怎么结了婚之后俊英就不陪你了？人家心合意耳的新人都是你侬我侬，恨不得整天形影不离。你不觉得俊英这新郎官太奇怪了？你到底想说什么？也许俊英害怕跟你太亲近，冷落了另一个人。什么另一个人？你曾经自杀过。据我所知，俊英他没有瞒你，他心里还藏着一个人呢。他最终还是娶了我。你不想知道他是谁啊？谁呀？除了你，他跟谁最亲啊？慧玉啊。可她是俊英的亲妹妹。世事难料，谁敢说这世上有不可能发生的事？不可能，俊英不会做这种丢脸的事。所以呀，就要未雨绸缪，防范那些丢人的事。是我的婚事，你们有没有考虑一下我的感受啊？俊英，妈，你别急，我去劝劝他。你快去看看你哥中了什么邪了。俊英哥，我们今天去哪玩啊？慧玉，你想去哪玩？我们一块去。行了，别伤心了啊，擦擦眼泪。谁伤心了？是我头发上流下来的水，不是眼泪。丁仪是关心你，提醒你啊。俊英哥对我很温柔，他是爱我的，请你以后不要在我面前说我丈夫的是非。这个傻女人是点不醒，还是甘心当睁眼瞎呀？金宝，你弄一堆药回来干什么？哎呀，问你呢。哎呀，娘，我这不是准备给你变魔术吗？你现在看着这是一堆药吧？哎，过一阵儿，我就把这一堆药变成一大堆钱。哪儿弄来的？我东家赏我的。胡说，这药这么贵，你东家有病啊？白白赏你啊？哎呀，好了好了，这些事儿你不懂你就别问了，反正你看好了，千万别叫那疯子碰我的东西啊。这，哎呀，哎呀，二夫人哪，不见了。哎呀，哎呀，快追呀、啊！慧玉，来，我带你看这儿，快来。慧玉，快来看，这就是我的新房了，漂不漂亮？嗯，静美。哎，你不可以再叫我静美了，你要叫我嫂子。嫂子，这还差不多。慧玉，
你有没有闻到甜蜜的味道？结婚可真幸福啊。不对，应该说跟俊英结婚可真幸福。慧玉，过来，你来呀，坐。慧玉，我跟你说啊，昨天晚上他就像火一样，把我整个人都融化了。嫂子，恭喜你。慧玉，如果世上有第二个林俊英，我一定会让你马上嫁给他。哎，我在胡说什么呀？这世上根本不可能有第二个俊英的。而且呀，他是你的亲哥哥。嫂子，没什么事情的话，我先回去了。你回来了，你看你，刚结婚也不好好歇几天，都累瘦了。慧玉，你来是来看我的婚姻是否美满吗？还在这儿呢，慧玉，你还想看什么？看我们如何情色和谐？哎呦，慧玉，你看他，生怕别人不知道我已经是他的人了。俊英哥，感谢天。让我成为你的妻子，谁也离不开谁。哥，嫂子，我真替你们高兴。泪水的等候，等你牵着我走过这有限人间每一个春夏秋冬，漂泊的你是否已累了？像孤独的帆在远方迷惑，悲欢离合暮暮缠绕，相约到白首却选择了错过，这份承诺秋夜半飘落，深夜的